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白城师范学院音乐学院的教师戚光谭。今天非常开心能在《云端中国风·瀚海东北情》这堂课中和大家来共同交流中国民族音乐。那么老师对你产生了很大的好奇，你的家乡、你的民族有独特的音乐文化代表吗？你会演唱或者演奏这些音乐作品吗？那么我想同样坐在屏幕前的你对老师应该也是产生了很大的好奇，对我们中国民族音乐也产生了很大的好奇。中国民族音乐文化是什么样的呢？中华民族历史悠久，文化灿烂，有56个民族。那么汉族呢，是其中人口最多的一个民族，有着独特的音乐文化。其他的55个少数民族都有自己不同的音乐文化，多民族共同组成了中华民族的大家庭。我们团结友爱，共同一致，致力于发展民族音乐。今天我们就来详细的了解一下，这里边都有一些哪些有趣的事情呢？有哪些独特的音乐文化呢？那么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老师做的一个幻灯片啊，我们跟着这个来共同看。中国民族音乐文化体验，中国民族音乐文化，师生之间有三个共同的学习目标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学生和老师共同来保护与传承民族音乐文化。第二个呢，是音乐教育工作者身上的责任和义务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弘扬民族精神，增强文化自信。我们秉承这三点，致力于这三点来发展民族音乐。那么民族音乐都包括哪些方面呢？中国的民族音乐包括五大方面。第一个是民歌，第二个呢是民间舞蹈啊，第三个是说唱音乐，第四个呢是戏曲音乐，第五个呢是民族器乐。我们首先来了解一下民歌。民歌的历史发展非常悠久，从中国的春秋战国到汉代的民间歌曲非常的多。中国古人早就喜欢民歌，并且啊，在民间非常喜欢演唱。我们中国伟大的教育家孔子，他就是一位著名的音乐家，他不但会自己唱民歌，而且会演奏古琴。那么他的《诗经》就是民歌总集。那么到了三国两晋和南北朝时期呢，这些民间歌曲更是脍炙人口。到了唐宋的时候，是民间歌曲繁荣时候。到了明清，我们现在唱的很多的民歌都是在明清时期传下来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中国在那个时期有了自己的记谱法，叫文字记谱法，就是利用汉字文化来记录乐谱。民歌这里边，那在古代的时候没有乐谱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通过口口相传。什么是口口相传呢？比如说我会演唱民歌啊，那么比如说我们演唱一首蒙古族的民歌牧歌，然后我是老师，我怎么传给我的徒弟呢？那我就一句一句的教他演唱。蓝蓝的天空，然后学生唱蓝蓝的天空，就是这样，这叫口口相授啊。那么有了文字记谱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谱子很好的保存下来。当然今天的中国不仅仅是文字记谱，我们和世界上众多的国家一样，利用五线谱来记谱，或者是利用简谱来记谱。我们的记谱方法方便快捷，有助于国际之间的交流。这是中国的地图啊，为什么要给大家看中国的地图呢？我们看一下，我现在身处的地方就是在吉林省的白城市，这是中吉林省的西部地区。那么吉林省的白城市呢，有着独特的音乐文化，因为这里边除了汉族之外啊，最主要的聚居人口包括蒙古族、朝鲜族、满族等等少数民族
啊。那么这里边独特的音乐文化、民族融合啊，我们上课的时候给学生上课的时候，而且不仅仅是只有吉林省，包括啊，今天老师要给大家讲到的贵州啊，贵州。那么这边啊，云贵高原啊，那么贵州在这儿，云南啊，西藏，包括新疆啊，我们招了很多的同学，都是不同的民族，像贵州的侗族、苗族，它的黔东南的苗侗之乡，在2020年的时候，春晚啊，它的分会场就是在这个贵州的侗寨来拍摄的外景拍摄。那么我们同学啊也有幸的参加了外景拍摄啊，那么还有啊还有很多少数民族都是非常独特的音乐文化，一会儿呢老师要领着同学们一起来领略到啊。这里边这首就是牧歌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蒙古族的民歌。那么这个蒙古族民歌我们看看是用的五线谱的记谱法啊。某县谱的记谱法，这是牧民在放牧的时候演唱的民歌啊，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啊，这个就是我在上课的时候，这是合唱课啊，给同学们来唱。这歌啊，具有蒙古族的长调风格啊，啊，非常的美啊。啊，这是我们的大一的同学哈，他们现在呢已经能熟练的掌握众多地区和民族的民歌，而且不仅仅是中国民歌啊，我们还有外国民族音乐课讲世界民族音乐哈，他们还会演唱和演奏很多外国作品啊。那么这也是和大家交流的这样一个点啊，我们希望以后啊我们可以共同交流。那么侗族大歌，这是我今天要重点介绍的。侗族呢是贵州省啊，居住在贵州省，那么它位于贵州省黔东南地区的黎平县、从江县和榕江县啊，这三个地方呢是侗族主要聚居的地方啊。它在它的独特之处在哪呢？在2006年的时候啊，曾被列为国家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那么到了2008年的时候呢，又被列为第二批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啊。最重要的是被世界认可，在2009年的时候，侗族大歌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名录。那么我想啊，这是世界人民对侗族大歌的认可。那么它独特在哪儿呢？独特在它是一个没有指挥、没有伴奏的合唱形式，是民间兴起的，我们管它叫做原生态音乐，没有任何的老师啊。侗族人生下来的时候就跟着父母长辈在一起唱侗族大歌，从小耳濡目染，他的生活中到处都有大歌存在哈。那么我们说，在白城师范学院，我们在2015年的时候成立了侗族大歌合唱团。我们也是秉承着前面我们说的这三点啊，这个肩上的使命，来给同学们传承民族音乐文化哈。那么这是我啊和同学们，这都是侗族的孩子。我们招生的时候这几年呢，在贵州省招了很多侗族的同学，他们就是除了这个汉语之外啊，普通话之外呢，说的是侗语啊，民族语言啊。看他们的服饰非常的精美哈，身上的银饰也是琳琅满目哈。那么同学们在平时排练的时候很认真，侗族大歌他到底唱什么呢？就唱他们的生活，衣食住行、婚丧嫁娶啊。那么我们同学，这是我们的音乐排练厅啊，要非常认真，每次演出之前大家都是不断的在磨合哈。那么这是在我们的大学生的文化中心啊进行这种彩排哈。这是在吉林省我们参加大学生艺术展演啊，第五届大学生艺术展演
就在这次演出中呢，我们获得了吉林省大学生艺术展演的一等奖，还有国家级的二等奖哈，同学们非常的开心，非常的骄傲。那么这一次小小的成功，我想对民族音乐文化的传承啊，起到了一个推动作用，在我们白城实验哈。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啊，迪士尼舞台的一个释放录，歌曲《蝉之歌》中模拟虫鸣等自然之音，是人与自然、人与人之间的一种和谐之声。指导教师齐光涵，掌声有请。那么动女呢本身声量就比较高，而且来自于山区的民歌一般曲调都很高很高亢啊，比如说像我们四川人啊，就四川省的人说话声音就很高亢啊，我们去吃川菜的时候哈、或者是去吃一些民间小吃麻辣烫哈、来了麻辣烫啊，都是这种声调的。那么听他们说话呢就像唱歌是一样的哈、我们这个声线呢、和这些少数民族啊或者是高山地区的人真的是比不了，他们的声音太高了哈、这是侗族大歌演出的一个实况啊。那么我们再看啊，除了民歌之外呢啊，这里边老师还要重点讲一下戏曲音乐，因为很多外国朋友对戏曲音乐是产生了浓厚的兴趣，把它称为叫中国的歌剧。当然它和歌剧有着明显的区分，因为它是集文学、音乐、舞蹈、武术、杂技、表演、舞台美术等学科啊，这些艺术手段于一身的综合性的舞台艺术。
啊，它博大精深啊。那么我们把戏曲啊，这是说中国民间音乐和其他一些传统文化基础上形成的，它不是一朝一夕，它是有一个历史的传承啊。那么戏曲历史发展有什么样的脉络呢？中国人喜欢写历史啊，喜欢讲历史啊，我们有史可据，有史可依啊。那么戏曲艺术的萌芽时期是在上古时期。中国古代音乐史分成上古啊、远古、上古、中古啊。那么我们说在上古时期，也就是在原始社会时期的歌舞，还有先秦时期的乐舞等等，在这个时期就已经有了戏曲的雏形。我给大家讲一个小故事，小故事啊，就是在原始社会时期啊，那么古人呢，他还没有形成语言，他怎么交流呢？就依靠嗓子发出的声音，比如说互相之间比划，啊，发现了一个猎物啊，大家共同去追赶的时候，那么在奔跑的时候，大家欢呼，形成这种声音，我们认为它是中国民歌最早的雏形。那么古代的中国古代的歌曲和舞蹈还有音乐是不分开的，是叫诗乐舞三位一体哈。那么这些都是戏曲的雏形，所以说它不是单独存在的，它是集大成一身哈。那么最早的两种戏曲形式呢，在宋代时期，北方中国的南方和北方，北方呢是杂剧，南方是南戏啊。那么分别继承了说唱音乐和民间歌舞的艺术成就。这里面这个说唱音乐啊，不是我们说流行音乐中的 rap 哈或者嘻哈，这个说唱音乐是指的中国的民间的曲艺形式啊。那么戏曲发展到鼎盛时期，就到了元代。元代的杂技就是出现哈。如果你喜欢中国文学，你就一定知道关汉卿的《窦娥冤》啊。那么这些脍炙人口的作品呢，也促进了戏曲的发展。那么到了明代时期啊，四大声腔的形成，戏曲讲究四大声腔，比如说弋阳腔、余姚腔、海盐腔和昆山腔，不同的腔式唱法有不同的这个特点哈。比如说给大家举个例子，昆山腔，我们的昆曲就是用昆山腔来演唱的。那么昆山腔呢又叫水磨腔。什么是水磨腔呢？像水磨石头一样，磨得那么光滑，那么的圆润啊，这叫昆山腔。戏曲唱腔发展呢是这个异彩纷呈，到了清代时期的时候就已经繁荣昌盛了啊。那么我们很多戏曲家把他的剧本和他的唱腔完整的保存到了现在啊。那么综合性啊，综合性、虚拟性、城市性啊，这里边尤其是说这个城市性，戏曲里边人在舞台上的这个动作都是规定好的，比如说我走一步啊是什么样的，我走两步是不可以随便动的啊，这叫城市化的一个表演啊。那么这些啊，戏曲还是分成文场和武场。文场是唱腔啊，平时的这些没有打斗场面的；武场呢是有武功的啊，打斗场面的，这叫武场哈。啊，我给大家选这个图呢，它啊非常的漂亮，是不是啊？我们看面目清秀，中国古代美女哈。那么这个呢啊是来自于哪呢？是来自于昆剧啊，昆曲《游园惊梦》中的杜丽娘的形象啊，那么非常的美哈。我们说可以给它形容成就这个完美啊。为什么说完美呢？我们从它的头饰来看啊，头饰，戏曲的头饰，再从演员的化妆来看啊，非常的巧妙，是吧？颜色搭配也极美。这是老师给大家选的啊，一个这叫旦角，旦呢就是女性哈。那么老生我们认识一下戏曲的角色，有些同学呢啊，比如说到北京去游玩哈，我们走到这个北京的这个街头胡同里面，有很多卖纪念品的，你会发现很多卖脸谱的啊，大家都很喜欢卖脸谱的饰品或者是小的工艺品哈。你会发现不同的脸谱呢有不同的颜色啊，那么不同的戏曲
体人物呢也有不同的形象。那么这些都代表什么呢？啊，比如说第一个我要介绍的就是生爵。生爵呢就是指男生啊，这里面指的是男人。那么前面加了一个老字，就是老生。老生当然就是指年龄比较长的这样的啊男人哈。那么说这个生啊，中年或者老年的形象，它是带有胡子的胡须啊，带有胡须的很大的一个特点哈。那么唱功呢，都是老生唱法啊。大家看到这张图片呢，这是小生的角色。什么是小生呢？是指年轻的男性啊，风流倜傥，英俊潇洒。那么你发现了吗？这里边有一个小的秘密哈。那么这是由女生来扮演的。在中国古代戏曲中呢，经常由女生反串角色来扮演英俊小生啊，她的骨相非常的清秀，而且没有喉结啊。那么还有呢，旦角也有男生来反串女生的，表现旦角女性的形象啊，你细心就会发现的。比如说这个著名的戏曲表演艺术家梅兰芳哈，那么他在上个世纪60年代的时候呢，就录制了很多戏曲电影哈。那么在他60多岁高龄的时候，就演16岁的杜丽娘哈。那么这个就是男扮女装，也非常的美啊。如果大家喜欢中国戏曲的话，你就经常看这些名家名段，我们经常去演唱。我们的学生啊，就老师的学生会唱很多名家名段啊。这是武生啊，武生是会武功的男生啊，一般都是英雄性的人物哈。你看啊，这个形象非常的气宇轩昂啊。红生啊，那么红生呢是脸是红色的脸谱，这是男性形象，是身兼武艺的啊。比如说关羽啊，关羽就是红生啊，像这是旦角的，所有的旦角哈。那么正旦青衣啊，这是正旦，就是良家妇女啊。我们说这里边年龄稍微有点长的啊，不是特别老的啊。花旦啊，那么她是活泼的这个少女的一个形象，年轻的女子哈，非常的美，一般都是丫鬟的形象啊。花旦。武旦是指女性会武功啊。那么你看，我们看啊。一般手持武器啊，穿着这种紧身的衣服啊，你像《白蛇传》中的青蛇，这就是武旦啊。刀马旦啊，曾经香港拍摄过一部电视剧，就叫《刀马旦》啊。那么这是指女将或者女帅相穆桂英啊，这是中国历史上著名的女英雄，这就是刀马旦啊。老旦就是老年的女性啊，一般都年长的哈。那么像《红灯中记》中的李奶奶哈、啊、等等哈、啊，这都是老旦啊。彩旦呢是指女性的丑角，京剧讲究生旦净末丑哈、啊。那么这个彩旦呢，丑角是非常重要的，它起到一个滑稽的烘托剧情的这样一个作用，是必不可少的啊。净啊，就是大花脸哈、啊，我们看看啊，这个就是大花脸哈、啊。这种扮演的这个也多半都是古代的重要的大臣啊。那么这个副净啊，也叫二花脸哈、啊，这也是这个又可就是我们看啊，分为架子花脸和二花脸啊。这个架子花脸以做工为主啊，讲究身段，比如说像李逵啊这些人物呢。都是这个附近啊，大家看到的这个是我们白城师院的啊戏曲大赛。我们每年呢都举办学生戏曲大赛，这是各个专业的同学们，比如说有学中文的啊，汉语言文学英语、地理哈、数学生物等等啊，这些学科的同学呢共同来参加啊戏曲大赛。那么这是我们同学看啊，也非常的漂亮扮相哈、啊。我们近几年举办的是很成功啊。这是红娘选段啊，这是我们的同学们。大家再看一下啊，我们这个民族器乐，
是非常具有代表性的。现在看我们的桌子上有两件乐器，一个呢是古琴啊，就是古琴，还有一个呢这是埙。我们听一下它的声音啊，我们先听它乐器本身材质的声音。你猜这是什么？给你看一下这是什么呢？啊，你会发现中国有很非常成熟的啊，也是非常知名的，叫做这个烧制技术。那么你会发现它是用陶土来捏制而成，然后在高温里边烧的。我们看一下上面的图案，这是我在2017年的时候去武汉大学学习，在武汉著名的景点黄鹤楼，就在它的楼的二楼有一个专门卖乐器的这样一个地方来买的啊。那么这是为什么它的制作材质是用陶土来烧制而成的呢？一会儿我们就要讲到中国乐器制造的八种材质，叫八音。我们先来听一下它的演奏的音色。相传古人在狩猎之后在河边坐着的时候干嘛呀，他没什么事儿，百无聊赖啊，所以说他拿这样一件乐器开始吹。假设这是一个秋天，落叶纷纷，河水很凉，古人穿得很单薄啊，那么他坐在这个河边啊，望着河景在思考，然后这个音色一直在伴随着他。神秘的乐器听起来比较神秘啊。那么如果你到西安去旅游，你到北京去旅游，这些文化大或者说武汉啊，这些城市呢，你会随处可见啊。那么当时我得到这件乐器的时候觉得特别开心哈、啊、它上面呢是黄鹤楼的这样的一个景象，还记得那句唐诗写的故人西辞黄鹤楼哈、啊、就是这样一个景象啊。这是陶埙啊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民族乐器啊，首先我们看一下这是什么呢啊，你会发现很多金属的钟啊，上面是小钟，中间呢是钟号的钟，下面呢是大钟，而且呢这还有一个人啊擎着这个钟哈、啊、那么这边也有后边也有哈、啊、这叫什么呀，这叫编钟啊。还是说2017年的时候呢，我到了湖北省博物院啊，湖北省博物馆呢每天有两场编钟演出。编钟是在1978年的时候在湖北随县出土了一批重要的文物，它被世界啊所观赏所惊叹。是什么呢？叫曾侯乙墓。曾侯乙是古代诸侯国的一个国王，这个人特别喜欢音乐，他除了啊自己是一位国王之外，他还是一位著名的音乐家。曾侯乙编钟就是啊他的手下懂乐律的人，懂以这个烧制的人哈、啊、那么为他专门打造的这样一套编钟，是由什么来制作的呢？叫青铜。古代的时候青铜是非常昂贵的重要的金属啊材料，我们的什么锅碗瓢盆啊，很多这些贵人家的啊，达官贵人家的，他用的这个器皿都是由青铜来烧制的。所以曾侯乙像这种国王级的人物，他用的编钟是青铜来烧制的，这套编钟非常的了不得。虽然距今已经2300多年的这样一个历史，但是它现在仍然可以完整的演奏出24个大小调，其中中间的这个钟啊，我们叫做，你发现它长得与众不同，我们给它叫做定音钟。
学乐器的同学都知道，乐器有教音器。那么这个定音钟呢，是所有的钟根据它的这个音来确定自己的音高。编钟四面，正面、背面两个侧面都可以敲击出不同的音高。除了基本音级之外，可以在它的旁边敲出变化音级，所以它可以演奏完整的大小调。中国古人的智慧啊，真的是啊太了不得了哈、啊！我们感叹啊。那么，这是在曾侯乙墓中出土的边磬，是用石头来制成的，石头制成的。我们敲击它的时候就可以有叮叮咚咚很清脆的声音啊，它也可以演奏出优美的乐曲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看到这是古代的埙，我现在用的这个是现代的埙，就是非常的精美了已经哈。那么这个古代的埙呢，它的颜色就是暗一些哈，那么不同的形状啊，而且它上面还印有兽面啊，蟒兽的脸啊，兽面的纹。曾侯乙墓还出土了像瑟。瑟呢和古琴很像，但是区别很大啊，更像古筝啊。那么这个是这个曾侯乙墓中出土的十弦琴。说到这儿的时候，就要介绍一下古琴了。这个十弦琴呢，也是古琴的前身啊。我们今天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啊，我们给大家展示一下啊，展示一下。这是由一块完整的木头来手工打磨的，大家会发现它的这个漆非常的柔和，非常的饱满。那么这是由鹿啊鹿血和的调制的颜料而打磨成的，就它这个颜色非常的自然光滑平整啊。我们有很多古琴的制造大师，在我们省，在我们国家的河南省哈、啊，是著名的古琴制造之都啊之省啊。那么我说这个古琴呢，是讲究中国古人的智慧于一个琴哈、啊。为什么这么来说呢？大家看啊，首先我们从它的构造来说哈、啊，这是它的颈，就像我们把它比喻成一个人啊，比喻成一个人，这就是它的头啊，这是它的脖子颈，琴颈。啊，那么这儿呢就是徽山啊，那么这个是七弦琴哈、啊，七弦琴从这儿开始是一弦、二弦、三弦、四弦、五弦、六弦、七弦啊，七根弦，从一弦开始啊，从低到高啊，而且这里边很有意思的，你会发现它有点儿，这个是什么呢？叫徽位。我们查起来一共是13徽位，这代表了一年12个月。那么到了闰月的时候呢，中国古代的农历就有13个月，所以每一个徽位代表一个月。你会发现在正中间最大的这个徽位是指古代的帝王，那么在它旁边是指随从和百姓。琴弦啊，琴弦中国讲究的是五声调式，五声调式，也就是说哆来咪嗦拉，宫商角徵羽五个音。中国古代帝王特别喜欢这五个音，这是我们的民族调式。不是说没有发和西，有发和西，但是我们的民族调式却以哆来咪嗦拉这样五个音啊，认为它是最和谐、最符合中国人审美的这样的五个音。那么我们看啊，这琴啊，古琴它代表了天干地支，代表了人与自然和谐相处，寓意非常的深刻。而且古琴被列为世界级的文化遗产啊。我们要介绍一下中国古代制造乐器的八种材质：金、石、土、革、丝、木、刨、竹。金就是刚才我们说的青铜啊，编钟。石呢是指石头，刚才我们说的石磬就是用石头来制成的，
土，比如说熏是由陶土来烧制的，这叫土。革呢是指动物的皮，动物的皮用在哪儿呢？想一想啊，我们的骨的那个面是不是用动物的皮来制成的呢？这就是兽皮在骨中的运用。丝是指什么呀？古代的时候是指蚕兔的丝啊，然后呢揉搓成相等的弦，用它来制造这种弹拨乐器的弦或者是拉弦乐器的弦。但随着工业革命的发展啊，我们现在的这个乐器都是用金属弦来制成的。那木呢是指木头啊，也就是实木，像这个古琴就是由实木来制成的啊。袍呢啊，这里边我给大家啊有一个小问号，大家想什么是袍呢？啊，我们制造乐器材质，我们想想自然界中的这些东西啊，比如说我们的讲台啊是由金属和木头制成的啊，那么我们这个屏幕呢啊，我们是用这种玻璃这种显示器制成的，那么它是什么呢？袍是什么呢？啊，袍其实就是葫芦啊，在东北啊，一般种两种葫芦，一种呢是胖胖的大大的啊，如果它秋收了之后，我们一分为二，我们称为瓢啊。那么还有一种呢，是呈八字形的葫芦，比如说济公拎的那个小葫芦哈，我们可以用它来装成酒，变成酒葫芦。这些葫芦呢，还有一件乐器啊，就叫葫芦丝啊。那么这个葫芦丝这个乐器呢，就是专门用葫芦来制成的哈。那么竹呢，是指竹子啊，中国人特别喜欢这个竹子哈，竹子也浑身是宝。竹子制成乐器，比如说竹笛哈、小等等哈。那么我们看啊，这就是八音。知道了中国乐器的八音，你就掌握了学习民族器乐的奥妙啊。就我们从它的制作材质上就掌握了学习的奥妙。我们顺着这条线来学习的话，你就会好学了啊。那么这个音乐都有自己不同的社会作用，其中最为重要最为代表性的就是古琴。为什么这么来说呢哈？那么古琴呢啊，它的流传之久，而且它被列为世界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。在2008年奥运会的开幕式上啊，由张艺谋指导的这个开幕式上面就有著名的古琴演奏啊，向世界推广我们的民族音乐文化啊。古琴，这是它的一个图，我们看看啊，这古琴的演示图啊，都可以给分享给大家哈。如果你喜欢呢啊，如果你喜爱哈、啊，你可以学习啊，真的是太好了。中国古人弹古琴的时候特别的讲究啊，要把它放在琴台上，要点上香炉，要沐浴更衣，洗干净双手啊，然后来演奏。有古琴呢，还有一个著名的音乐小故事，就是伯牙和子期哈。那么这里边我们讲的就是知音的故事，说这个伯牙和子期两个人弹琴，互相不用说话都能听懂对方的什么意思啊。那弹到这个激昂的时候说啊，好高的山呐 啊，弹到低缓的时候说啊，好深的水呀、啊。那么这就是高山流水哈，这也是著名的知音的故事哈。我们说世界上最难觅的就是知音啊，两个人不用说话就可以知道对方的意思哈。老师希望呢，我和屏幕前的你也能够成为知音啊。那么这就是古琴哈。那么六教七弦琴哈，我们说这个它的谱子呢有3360多首啊，琴谱有130多首，就是流传下来的哈，歌曲有300多首哈。嗯，好，同学们，今天呢我们欣赏中国民族音乐文化就到这里，感谢同学们，谢谢大家。